我是万万没想到，爱搞事的中国网友竟然连美国的时代广场大屏都能攻占。众所周知，在广告屏上播内容一般都相当昂贵，往往都是明星的粉丝们集资应援，或者是像《原神》这类的大游戏去打点广告的。可就在最近，有网友发现有家公司盘下了时代广场的大屏，还把它的价格打了下来，只要付$40就能播放15秒的视频。于是很多人就开始试探性的下单，有网红放美照宣传自己的，有小伙穿汉服宣传中国文化的。然而渐渐的，这种正常的视频就越来越少，网友们的脑洞越来越大。但是有整活选手祭出了马老师的经典闪电五连鞭，给纽约群众上了一课。紧接着又有人给大司马安排了肌肉金轮，让他在美国收获老铁送出的一枚火箭。后来连刀哥都要掺一脚，祝大伙都有好果子吃。当然了，整活一定少不了坤坤暗藏玄机跳舞的。由于视觉效果过于震撼，甚至还有粉丝喊出了每个挨坤捐一元，时代广场播一年的响亮口号。最后就连妈妈剪的土味宠物视频都被女儿送上了大屏，成了今年最离谱的文化输出。但要我说，最最缺大德的还得是这个放阳光彩虹小白马的。我说大家伙也别太荒谬啊，你们真的不用考虑一下时代广场路人的感受吗？